来，兄弟们，藕塘这个油草上面，在这个位置啊，这个小藕这里发现一个洞，先把这挖开，找别后腰，看没看到没？这里出洞，这里沙子出洞，出来，直接结束哦。如果没结束，那个油有点深了，底下就是它的脑洞，直接把那边粗洞掰开了啊！喜欢户外的朋友点个关注，每天晚上都在精彩户外。